都说大晋长公主一舞倾城，本王今天就想见识见识。你若让本王满意，这馒头就赏你了。穿着衣服怎么跳？给老子脱！早被我们看过了，还装什么清高？你觉得大晋送你来当质子，还会把你接回去？起来跳！皇上，大晋派人来接长公主了。孽障！千辛万苦寻回欢儿，你嫉妒他分走你的恩宠，处处针对他，还把你皇妹推下水，害死了她。那孩子才半岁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大晋有国法，如今满朝文武都看着你。北疆虽是不寒之地，却能保你。你就在那里做3年质子，好好反省该如何做人。皇姐，我流落民间，吃尽苦头，你和小皇妹却享尽荣华富贵。今日就让我亲手送你们上路，这都是你们欠我的。敢把这几年的事说出去，本王就屠了你边境13城。殿下，皇上已派暗卫护送长公主回国，您又何必非要亲自来接？倒是变得懂礼数了。今日是父皇下令，我才会来接你。你爱吃琳琅糕，北疆却没有。母后怕你嘴馋，让我给你带来。沈未央，我送你来北疆救了你的命，你不道谢，反而还蛮横无理，是我太纵容你了，你才有恃无恐吗？是未央冒犯了，还请太子殿下治罪。你叫我什么？3年未见，你连我这个哥哥都不认了。殿下说过，未央不配做你妹妹，未央谨记在心。太子哥哥，我不要去北疆，求你！自从清欢回宫，你5次3番的陷害他，你怎么变得这么恶毒？沈未央，你不配做我妹妹。父皇母后从未剥夺你长公主的封号，你摆出这副样子是在给谁看？我在意的从来都不是封号。3年前，你们把我送进地狱，从那天起，我便再也没有你这个哥哥。你是在怪我们送你来北疆？你害死小皇妹，不把你送走，你早被带去宗人府砍头了。你不知感恩，反倒怨恨我们，像是你这3年受了多大委屈一样。你真是不知好歹！既然你不想当长公主，那这公主车驾你也不配用了。起驾回宫。就算死，我也不想留在北疆。更何况，皇祖母还在等我。不要，未央，这3年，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从今日起，你就是营帐里最下等的女人。不要！母后救我！未央，你醒了，快宣太医！母后，这里是皇宫，我怎么回来的？快让母后看看，怎么会瘦成这样？难道这些年北疆人都不给你吃饱饭吗？
母后，这是怎么了？未央，你是不是在北疆受了委屈？父皇，那些北疆人，他们……北疆王答应过我，不会让这件人好过。若是被父皇母后知道他做了下人，怕是会心疼的不得了。父皇，我大晋威名在外，皇姐是大晋公主，那群蛮夷怎么敢欺负她啊？皇姐怕是见到咱们太高兴，这才哭了呢。说的也是，看来这3年你也懂事了些，没有辜负朕送你去北疆的苦心。太医，快看看未央身体如何。北疆苦寒，未央怕不是身子落下了病根，不然怎么会昏迷？不过是去做质子，能有什么事？皇上，长公主气血不足，肾势两亏，这是小产后太过虚弱才会昏迷。什么？小产？未央，这是真的吗？别怪我，你本来就不该出生。可那是因为……未央，你还没成亲，怎能如此不知自爱？你太让母后失望了。朕送去你北疆是让你反思己过，没想到你不知悔改，还在北疆荒淫无度，还上孽种！你真是毫无廉耻！贱人，我还没出手呢，你就送上把柄了。父皇，皇姐一个人在北疆难免寂寞，这才会和蛮夷苟且。您不要太过苛责皇姐了。只不过我听说蛮夷都不太干净，也不知皇姐有没有染上什么脏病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长公主只是小产多次伤了根本，今后怕是再难有孕。再难有孕？未央，你知不知道你干了什么？这3年是你害了你自己啊！母后难道忘了，3年前是你们把我送去北疆的？你是在怪我们吗？我们是为了你好才会送你去做质子，否则你怎么保住性命，又怎么会悔过？你怎么能不明白我们的一番苦心啊？为我好，才送我去做下人，让我受尽欺辱。未央，谢皇后娘娘恩典。你叫我皇后？母后，皇姐，你太过分了！你有怨气就冲我来，怎么能埋怨母后？母后，孽障！这3年你都学了些什么？竟然越来越歹毒！这伤，这伤是被绳子勒出来的。在北疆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不想冻死，就学声狗叫听听。怎么会这样？未央，你是被人欺负了，对不对？告诉我，是谁干的？我要把他千刀万剐！我说了，你们会信吗？你是我女儿，我当然会相信你。你父皇也不会饶了伤害你的人。你不是说北疆王把事情都处理好了，怎么这贱人身上还有伤？主子，北疆王说过，只要长公主披上他的斗篷，就算发现她受伤，也没人会相信她被虐待。斗篷，皇姐，就算你不承认和蛮夷苟且，也不必说谎啊。我听说北疆王每打赢一战，就会在自己的斗篷上签一颗宝石以示战功。他把这么重要的斗篷送给你，把你奉为上宾，那群蛮夷怎么敢欺负你？这斗篷是未央，为了给自己开脱，还真是用尽手段。果然，就为了骗我们，你把自己弄得满身是伤，还穿这种不知廉耻的衣服，故意把伤露给我们看。你在北疆3年，竟学会了这些！我以为没有我们庇护，你就能改掉劣根，可如今怎会变成这样？早知道你这般下贱，3年前就不该让你活下来，真是丢了皇家颜面。身上是什么？不，别过来！我倒要看看，你还要耍什么招数？叶儿，未央毕竟是你妹妹，就算她做错了事，你也不能这么对她。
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他不爱惜自己，把自己搞成这样，母后又何必替他心疼？是我不自爱。既然你们这么嫌弃我，为何还要让我回来？若不是皇祖母始终惦念着你，你以为这宫里有人想你回来吗？未央，今晚是你的回宫家宴，你皇祖母特意从静安寺回来看你。她不知道你犯下大错去了北疆，还以为你在皇庙为我祈福。你懂事一些，千万别让她知道，免得她忧心。犯下大错，皇姐，你害死小皇妹，没有愧疚心情就算了，该不会还把小皇妹忘了吧？沈清欢，小皇妹，杀人了！小公主杀人了！该愧疚的人是你才对吧？皇姐难道是要诬陷我吗？当年我亲自下水去救小皇妹，之后高烧不退，差点就没命了。你是不是怪我没有救下她，害你被罚去北疆？清欢不必心急，我们都知道你性子纯良，而你心思歹毒，手段卑劣。事到如今，竟然还要攀咬清欢，我看这3年你是白活了。这3年来，我日日夜夜恨不得自己早就死了。你不必摆出这副嘴脸，好像我们送你去北疆是做错了一样。你在那儿与蛮夷苟且，日子快活得很，你还装委屈给谁看？一儿，别说了。未央，我们送你去做质子是为了你好，你早晚会明白我们的苦心。快开宴了，你去换件合身的衣裳，母后特意为你准备了云锦天衣，你一定会喜欢。未央告退。母后，皇姐好像还是不待见我，不如我亲自把衣裳给她送过去，和她解除隔阂。还是欢儿懂事，同样是女儿，未央有欢儿一半乖巧就好了。天下怎么会伤成这样？天杀的蛮夷啊！他们怎么敢这么对待您啊？没事的，嬷嬷，都过去了。怎么可能没事儿？老奴是看着您长大的，知道您最怕疼了。这些年你过得该有多苦，你就应该把这些事儿告诉皇上。我说了，他们也会觉得是我在装腔作势。原来你有自知之明，那你怎么没死在北疆？你来干什么？当然是来给姐姐送云锦天衣啊！我还特意把它改成了最衬姐姐的样式。姐姐和一群粗鲁下贱的大头兵轮流住，这衣裳和你肮脏的身子是不是很配？你知道我在北疆的事？何止是知道啊，我还请北疆王帮忙，让那些士兵轮流看守，要不然你怎么会没机会逃走呢？可惜你受了这么多折磨，竟然没死，还跑回来和我争宠，你也配？二公主，长公主是你姐姐，你怎么能对她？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教训我？嬷嬷，姐姐有空关心她，不如想想自己。3年前你斗不过我，今日咱们走着瞧。嬷嬷，你怎么样？殿下待我这般好，可3年前我见到二公主对小公主下毒手，怕拖累家人，没有说出实情。今日拼了这条老命，我也要把这件事告知皇上。老奴没事，就是可惜了这衣裳。我满身脏污，本就没想过穿云锦天衣。嬷嬷帮我换一身素衣吧。未央，你怎么没穿母后为你准备的云锦天衣？母后千万别怪皇姐，是我笨手笨脚，不小心弄脏了裙摆。皇姐是嫌它脏才没穿的。一点脏污就嫌弃上，
还说不愿做公主，我看着倒是骄奢淫逸。就算你不穿云锦天衣，为何偏要换一身素衣？是啊，皇姐，你穿成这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父皇母后亏待了你呢。你聋了吗？还不滚去换衣服！放肆！谁允许你这么和未央说话的？皇祖母，母后，皇祖母，听说你这3年都在皇庙为你母后祈福，快让皇祖母看看你瘦了没有。皇祖母，魏延不孝，让您担心了。傻孩子，你回来，皇祖母就高兴了。以后有皇祖母在，定不再叫你让人欺负了去。他那骄纵的性子，谁敢欺负他？哀家倒要问问，未央是你亲妹妹，平日你就和她这般讲话，你的礼节学到哪儿去了？母后，怎么，你个偏心眼的皇后，这次要偏到儿子身上了？都是我的孩子，我怎么会偏心呢？你不偏心，未央什么秉性，你会眼盲心瞎看不清楚？我还没老糊涂，我只相信未央。未央，你别怕，告诉皇祖母，刚刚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皇祖母，未央刚刚告诉父皇母后，会和皇祖母一起常驻静安寺。大家是在说这件事。静安寺不比皇宫，皇祖母怕你住不惯啊。只要是和皇祖母一起，未央不怕。好，不行，未央，你才刚回来，怎么能走呢？母后舍不得你。哪有人会舍得荣华富贵不要？这贱人不过是以退为进，想要让父皇母后心疼，我才不会让他得逞。皇姐怕不是厌恶我才装作这样，都怪我，是我不该回来。沈未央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？皇祖母刚回来你就用上了苦肉计，非要逼走清欢，你眼里就这么容不下她？她是你妹妹。都给我闭嘴！未央半个字都没和你们说，反倒是你们一人一句，都是一副要逼走她的模样。你们要是不会好好说话，哀家这就带着未央走。母后，都是儿臣的错，母后就别和儿臣一般见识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好孩子，还记得皇祖母爱吃什么？未央，你多吃一点，这次回来你瘦了太多。这块肉就算买你身子的赏钱了。我不吃。沈未央，你又发什么疯？母后好心为你夹菜，你不领情就算了，怎么还能给母后看脸色？是啊，皇姐，就算这菜不合你口味，你也不能掀盘子啊！你这样，母后该有多伤心？没事没事。未央，你脸色很难看，是不舒服吗？混账！今你和我们是连样子都不装了，你眼里还有长辈尊卑吗？去把那块肉捡起来，吃了它！你吼什么？看把未央吓的。未央不怕，不怕啊！皇祖母刚回国，还不知道，这些年沈未央在外学了一身本事，惯会装模作样。你给我闭嘴！未央脸色都白了，这哪装得出来？贱人，仗着死老太婆偏心，就在这惺惺作态，我饶不了你。皇姐，你就别再惹大家生气了，一块肉而已。你别过来！皇姐，你花儿，你怎么了？快叫太医！又是你，清欢到底做错了什么？要一次次的加害他。如果清欢出事，我要你偿命！陛下，娘娘，
公主的症状不像寻常疾病，倒像是中了巫蛊之术。什么？巫蛊？宫里怎么会有这种邪术？娘娘，二公主给长公主送完衣服，就有些不太对劲，还请娘娘为二公主做主啊！孽障，还不跪下！荒唐！此事和未央有何干系？母后，您不知，沈未央屡次陷害欢儿，如今更是敢行巫蛊之术。您再怎么偏袒，儿臣今日也要治他的罪。不行，这两个人空口白牙就想定未央的罪，哀家不允。皇祖母，您千万别被沈未央骗了。他3年前溺死了小皇妹，眼下不过是故技重施，想要害死清欢。我们养他18年，竟把他养得蛇蝎心肠，他对不起皇祖母的厚爱。什么？你们不是说那孩子是病逝的吗？未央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皇祖母，不是我做的。不是你，小皇妹是自己跳进水里的吗？不是你，清欢今日是自己咬破了舌头吗？好了，我不管是3年前怎么回事，总之未央说不是他做的，我就信。父皇母后，姐姐一定不是故意要害我和小皇妹的，她只是怕我们抢走父皇母后的宠爱，是我不该回来。孽畜！未央，皇祖母，您就别插手了，有人证在场，此事无可辩驳。沈未央今日必死无疑。殿下，老奴可以为长公主作证。殿下，老奴是长公主的乳母，3年前，老奴亲眼看见。老奴亲眼看见长公主把小公主丢下了水。只要二小主能放过我3个儿子，老奴任凭二公主差遣。贱人，3年前没弄死你，今日看谁还能救你！这也是长公主交给老奴，让老奴埋在树下的。沈未央，人赃并获，你还有什么好说？嬷嬷，为什么？来人，把这谋害主子的奴才拖出去，斩首示众。孽畜！3年前朕就不该饶了你，今日朕便当着皇宫众人的面处置了你。皇上，我们毕竟养了未央18年，你怎么可以这么狠心啊？未央，快和你父皇认错！皇祖母，我没错。哎呀，你这孩子，你父皇的性子，哀家再清楚不过。他怎么舍得一手养大的女儿啊？你给他台阶，他就下来了啊！可是3年前我求过他们，他们却把我送去北疆做质子。什么？北疆？你不是说未央是去了皇庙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母后，我们也是为了未央好，她犯下毛天大作。没有我们庇护，他才能明白事理。你们，母后，皇祖母，哀家没事。姐姐，我知道你因为我对父皇母后有些怨气，可你怎么能把去北疆的事告诉皇祖母呢？你明知道皇祖母身体不好，你这样不是要他老人家的命吗？孽畜！我们费尽心思为你着想，你居然对我们心生怨恨，还害了母后。朕当初真不该留你这条命。为我着想，
那你们想过我在北疆过的是什么日子吗？自然知道，你过的是与人私通、怀了孽种的风流日子。北疆军营10万人，我在那里为奴为旁3年，在你眼里叫风流？一派胡言！你是大晋长公主，北疆人怎么敢让你做奴隶？你真是不可救药！住手！快住手！您身子不好，这件事您就别管了。是我们太过纵容，才让未央犯下大错，这都是他的命。我没错，是你们从来不肯相信我。够了！当初我不远万里前去北疆，用10万两黄金和苍狼要了一个善待你的承诺，我换来的却是你的蛇蝎心肠、恩将仇报。我真的后悔有过你这个妹妹。这是……你现在相信了吗，太子哥哥？北疆人只会在下人身上刺字，你身上怎么会有？因为我在北疆就是最下等的下人。这3年我没有一天吃饱过，为了一个馒头，我要在所有人面前脱光衣服，在他们眼里我就是一条狗，不只要给他们干活，还要被他们日夜凌辱。就连军营里的士兵都能对我为所欲为，他们给我刺字，就是要我记住我有多下贱。你们这是造孽呀！大晋和北疆打了几百年，即便已经议和，那也是死敌。就算未央不是你们亲生的，那也有18年的情分在。你们怎么能让那些蛮夷糟蹋他呀？未央，是母后错了，母后害了你呀！我们把你送走，是为了保住你的命。想不到那群蛮夷会阳奉阴违，是父皇考虑不周，父皇对不住你。你受了欺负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明知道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就会带你回来。北疆和大晋万里之遥，他们怕事情败露，不让我传信，我怎么告诉你？怎么可能？你送来家书，母后看过无数次，信上说你一切安好，母后才放心让你留在北疆的。清欢，这些信是你交给母后的，可未央根本没写过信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装了这么多年的善良懂事，绝不能被他们发现，信是我伪造的。太子哥哥，是我对不起皇姐，我也是太担心皇姐了。我确实收到了北疆的信，但却没有调查清楚。看来是那些蛮夷怕事情败露，就冒充未央的笔记来蒙骗我。这群人简直无法无天，真饶不了他们。哼，哀家倒觉得此事蹊跷得很，不如派人去查个清楚。都是我的错，要不是我，皇姐就不会被人糟蹋。皇姐，我这就一头撞死给你赔罪！花儿，你也是被蒙骗的，未央不会怪你的，你别胡思乱想。未央，快说这件事你不怨欢儿！你摆这副脸色是给谁看？难不成你想逼死欢儿吗？未央，清欢秉性纯良，她也是被骗了，此事错不在她，是我害了你。你要恨就恨我吧，从小到大，我舍不得让你受一点委屈。可3年前，我却求父皇下旨把你送去北疆，我明明可以阻止的。未央，是哥哥错，哥哥不会放过欺负你的人，我会竭尽所能的补偿你，你原谅哥哥好不好？你惦记这颗东珠多年，父皇都不肯给你。这次哥哥用战功求来了他，还把他打成了簪子，送给你当吉护礼。这簪子的手工怎么这么差？难道是太子哥哥亲手做的？怎么，很丑吗？那就丢了它。别丢，别丢！东珠寓意平安，哥哥愿你一世顺遂，喜乐安康。我原谅你。
只要你能回到3年前，让这个字没有在我身上出现，你能做到吗？我知道你怪我把你送去北疆，可我毕竟是你哥哥，我……不，自从沈清欢回来，我就没有哥哥了。你们也不再是我的亲人。沈清欢，那是太子哥哥送我的，还给我！黄姐，我只是没见过这么好看的首饰，你不愿意给我看就算了，为什么要划伤我的手？沈未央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你平日里骄纵跋扈就算了，如今竟还敢伤害欢儿，你何时变得这般歹毒？欢儿自幼流落在外，从没见过这么好的东西，他不过是羡慕你，你怎么能这么对他？父皇母后，不是我做的，太子哥哥，别叫我！我没有你这种妹妹。未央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我们养了你18年，你和欢儿都是我的女儿，你不能这么伤我的心啊！都是你的女儿，为什么沈清欢的话你深信不疑，我的话你一个字都不信？欢儿在宫外吃了不少苦，我们是对她多有照顾。父皇答应你，以后会对你们一视同仁。一视同仁？那如果我说3年前是沈清欢害死了小皇妹，你们会相信我吗？未央，欢儿性子单纯，她怎么会害人呢？母后，确实是我没用，当初我差点就能救下小皇妹。这样说起来，确实是皇姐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你打我骂我都好，求你不要怨恨父皇母后。此事与清欢无关，是我们对不起你，你何必为难他？行了，这3年就当我们亏欠了你，可我们对你的养育之恩足以抵过你受的苦。此事到此为止，以后都别再提了。你就当这几年是给你的小皇妹赔罪了。未央从不说谎，这一家子却是鬼迷心窍。早知如此，当年我就该把未央许给南城王，免得他去北疆受罪。如今怕是只有查清3年前的事，才能还未央一个公道。这里怎么会有血迹？是不是欢儿受伤了？欢儿，快告诉母后，你伤哪儿了？母后，我没事。来人啊，快宣太医！未央啊，折腾这么久你也乏了，你快回去歇着吧。好。他是南城王陆怀川，多谢王爷。长公主的脚血流不止，是宫中没有太医会上药吗？太医自然是会的，只是没人在意我的伤疤。长公主，冒犯了。王爷，男女有别，此举不合规矩。那又如何？本王只知道，长公主的伤需要上药。王爷为何要帮我？谢谢太子哥哥。你及笄之后就该嫁人了。我听皇祖母说，想把你许给南城王，等你们成婚，哥哥亲自为你上轿。什么？不，我不想嫁给他。本王有件事想问长公主，你为何不愿？怀川哥哥，父
皇说你前些日子不在皇城，我还以为你会错过我的生辰宴呢。还好你回来了。原来他和沈清欢这般亲近。二公主，男女有别，此举不合规矩。我勾搭陆怀川3年，他都不为所动，这贱人一回来，又能谈何亲近？凭什么？是我错了，我见到怀川哥哥太高兴，一时忘了分寸。这么晚了，你和皇姐还在这里说悄悄话，怕是有很重要的事，是我打扰你们了。我这就走。慢着，该走的人不是你，是他。陆怀川，清欢身子未愈，难得出来散心，你何必如此不近人情？你明知父皇有意给你们指婚，于情于理，你都不该这么对他。本王的婚事，还不必老太子费心。你夜里寒气重，我送长公主回宫。不必了，我自己可以。当心！沈未央，这就是你的手段吗？你和清欢争宠还不够，如今还想抢她的婚事。我答应过你，会对你和清欢一视同仁。你为何还要嫉恨她？本王倒是不知，太子殿下何时换的眼疾，竟连自己皇妹的伤都看不见。你说什么？未央，我不知道你受伤，不用解释，我根本不在意你怎么想。未央，哥哥们没有相信，是哥哥错了。但愿你收下这只法簪，能原谅哥哥。殿下，方才2位公主都被太后叫去安和宫了。皇祖母，畜生！原来是你害死了那孩子！二公主别怪奴婢，太后娘娘说了，只要我说实话，就饶我不死。奴婢为了活命，就把您害死小公主的事告诉了娘娘。皇祖母，这贱婢说谎，她怕是被人收买了才会陷害我。好啊，事到如今你还狡辩，可见你对那孩子没有半分愧疚。你这种畜生就不配做大晋的公主。可怜未央被你害的，遭了这么多罪，哀家定要告知皇帝，把你送去北疆，让你也尝尝他受过的苦。皇祖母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求你饶了我这一次吧。皇祖母，你连沈未央都能容下，我可是你的亲孙女，你怎么忍心把我送走？你心狠手辣，哪里比得上未央？你这种孙女不要也罢。来人，老不死的，既然你不认我，那你就去死！还不过来帮忙？你还真以为认了罪，老不死的就会饶你的命？只有他死了，我们才有活路。皇祖母，皇祖母，怎么会这样？来人！快来人！快去宣太医啊！未央，皇祖母，怎么回事？皇祖母怎么会中毒？皇姐，我不过是去给祖母拿件衣裳，你怎么就对皇祖母下了毒手？她只是不愿意给你和南辰王指婚，你这么做，对得起她平日对你的疼爱吗？是你害了皇祖母！不是我来时皇祖母就出事了。你一直都在这里，是你下的毒。够了！皇祖母危在旦夕，你不知悔改，还想把罪名栽赃到清欢头上，你简直丧心病狂！我不会再顾你旧情，
这次谁都救不了。来人，把罪刃沈未央押解回宫，听候发落。若有抵抗，杀无赦。王爷，长公主毒害太后，被关起来了。你说什么？皇姐的命还真硬，太子哥哥这么恨你，竟然也只是把你关起来，你怎么就这么难杀？是不是你害了祖母？是又怎么样？那是你的亲祖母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可他不认我这个孙女，只认你这个贱人，他该死！畜生！贱人，你还想打我？你也配！我知道你怪我占了你的公主之名，可我从没想过和你争，不然当年我也不会把你寻回皇宫。你到底为什么这么恨我？说到这个，我还得谢谢你呢。要不是你，我还不知道自己居然是被调包的公主。可我才是父皇母后的亲生女儿，凭什么他们更宠爱你？这3年，他们每日都会念起你，太子哥哥还会把我的名字叫成未央。要不是我用这些信骗过他们，你早被接回来了。凭什么？凭什么所有人喜欢的都是你？难道是凭这张脸吗？那我就毁了你的脸，看看还有谁会对你念念不忘。哪个不长眼的，竟敢伤我！不要命了吗？本王这条命，你怕是拿不走。他又来了一次。怀川哥哥怎么来了？你是不是听见什么误会我了？我只是来给皇姐送簪子，怀川哥哥干嘛吓唬我呢？本王没有吓你的兴致，今日不过是给你个教训。若你再敢伤害未央，本王下次射中的就不会是手腕了。你为什么要护着他？他就是个残花败柳，不知道被多少男人碰过，他也配？你还不知道吧？他在北疆当了3年的娼妓，回宫的时候才刚小产过，他自己都不知道是谁的野种。果然，听见这些事，是个男人都会觉得我恶心。我知道，前些天我不在皇城，就是去了北疆，查清长公主到底经历过什么，而后替她报仇雪恨，以牙还牙。不可能！你知道凭什么还要对他这么好？就凭她是沈未央。怀川哥哥，你一定是被骗了。他那么脏，闭上你的嘴！再敢侮辱他，我会让你这辈子再也说不出一个字。滚！你这贱人怎么这么好命，偏偏被陆怀川护着？我得快点把他弄死，免得夜长梦多。你放心，我已请了药骨神医为太后诊治，太后不会有事。王爷的大恩大德，未央感激在心。可王爷没必要做到如此地步，我不值得。王爷放手吧。3年前我不在皇城，没能阻止你去北疆，这次我不会再放手。太后年事已高，身体本就虚弱，此次又中毒颇深，恐怕太后今后再难醒来。你说什么？皇上！孽畜！你大逆不道，谋害太后，简直是天理难容！朕不想再看到你！来人，把他拖下去，凌迟处死！不行，哪有问都不问就要治罪的？总要听听外央的解释啊！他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他一心想抢清欢的婚事，皇祖母不答应，他就恼羞成怒，他对不起母后的信任。外央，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我无话可说。你个畜生！
害得太后昏迷不醒，却毫无悔意。既然你不愿认错，这也不必与你浪费口舌，以后你也没机会再开口。皇上，不把事情问清楚，我是不会让你动未央的。3年前我们把未央送去北疆，害他受了那么多罪，我不想再重蹈覆辙了。更何况，太后早想把未央嫁给南瞻王，她怎么会不肯指婚？皇姐，事到如今，我不能再替你瞒着父皇母后了，不然就是对不起皇祖母。父皇，我昨日听见皇祖母说，她已派人调查清楚，原来皇姐在北疆根本没有被欺负，皇姐是受不了轻浮，她到了北疆的当日，就自请去了苍狼王的营帐，就连她身上的字，也是为了讨好苍茫王自愿刺上去的。皇祖母觉得皇姐的性子已经配不上南城王了，这才没有答应。想不到她会这么狠心，怎么会这样？未央，婉儿说的是真的吗？我说不是，您相信吗？不是真的，他怎么会和欢儿说这些？难道这都是太后编造的吗？是我自请为娼，我自愿被他们凌辱。你个不孝女，这般作践自己，还骗我们怜惜你，我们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足？你不是未央，我的未央那么好，他不会自甘下贱，你不是他。母后，您别气坏了身子，您还有欢儿啊。欢儿，幸好母后找到了你，以后母后只有你一个女儿了。想不到朕一世英名，养出的女儿竟然心狠手辣，朕当年就该把你活活掐死，也免得你再伤天害理。看在这18年的情分上，朕给你一个全尸，也不枉我们父女一场。孽畜，你毒害太后，今日你便喝了这杯毒酒，以你这条命去谢罪。贱人，死老太婆不行，就没人能救你，你就乖乖下去和小皇妹作伴，我会替你们好好享受大晋公主的荣华。我的亲人对我恨之入骨，只有我死，他们才能如愿。也罢，18年养恩，就用我这条命来换吧。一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针灸入口即亡，就这么让他死，太便宜他了。不如让沈依然受50杖刑，再把他驱逐出宫，任他自生自灭。这怎么行？即便是身经百战的将士，也挨不住10杖。你让这孩子受50杖，他会被活活疼死啊！就是要让他疼。他害死小皇妹，又对清欢下巫蛊，如今连皇祖母也被他害得昏迷不醒。他凭什么死得这么容易？他就该把这些疼都受一遍，否则怎对得起那些被他残害的人？也罢，我们这些年的养育之恩，你还没有还。这50杖你受了，无论死活，你都不再亏欠我们。今后，我们与你恩断义绝。这样也好，从此我便与他们两清了。未央，明明我才是你的亲生女儿，凭什么你要关心那贱人？母后，那毒酒皇姐喝了必死，受杖刑还有可能活下来。父皇和太子哥哥这是在保皇姐的命，没准啊，他们早就交代过侍卫轻点下手呢。您就别担心了。你说的对，但愿这孩子能明白他们的好意，不怨恨他们。行刑！你们没吃饭吗？皇祖母对你百般疼爱，你亏对她的一片心意。她受过的疼，我要让你1000倍偿还！打，狠狠的打！住手！快住手！母后，未央，未央，快醒醒！我是母后啊，你睁开眼看看母后好不好？未央，母后，我就说皇姐不会有事，您还不相信呢。
黄姐，方才我还以为以后你可不要这样故意吓唬我们了。你明知道母后的身子也不好，这才20几重，他装死不过是想被少打一点。好了，这就够了。你虽没有受完刑，不过以你如今的伤势，怕是要折几年寿。自古便有割肉还父，从今日起，你与我们再无干系，你即刻出宫，此生不许再踏进宫门一步。父皇，皇姐的伤这么重，怕是连路都走不了，不如让她先留下来养伤吧。清欢，你就太善良，才总是被他欺负。沈未央伤得再重，皇祖母也不会想，这是他欠皇祖母的。你们两个把他抬出皇宫，让他自生自灭。老天有眼，我从未伤害过旁人，这辈子却是众叛亲离。若有来世，我宁愿生在清苦娘家，也不要再与他们有任何牵扯。皇上，太后娘娘醒了，她要看长公主。死老太婆怎么还活着？要是她说出真相，我就完了。欢儿，你怎么了？你脸色好差，手也这么凉。母后，我没事，我就是太高兴了。对了，母后，你们快去探望皇祖母吧，我去给她熬些滋补的药膳，晚点再过去。欢儿真懂事。沈清欢，你是害怕去见皇祖母吗？清欢没做过亏心事，他有什么好怕？反倒是你，愧对皇祖母的厚爱，他才会急着找你问罪，可见他对你有多失望。哼，对啊，欢儿，太后一定很想见到你这个孝顺孙女，你就和我们一起去吧。你们两个把沈未央押去安和宫，交由太后亲自处置。太后不必心急，长公主很快就会来见你。母后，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。皇上竟对长公主动了思想。沈未央谋害太后，就算父皇砍了他，也是他罪有应得。母后，你怎么了？你是要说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母后怎么会说不出话？为娘，太后身体无恙，只是心神大振，患上了失语之症，只怕要再碰上令她心绪起伏的大事，才能刺激她再次开口。沈未央，若非是你害了皇祖母，她怎会落得如此下场？你还有脸哭？幸好死老太婆说不出话，谋害太后的罪名，沈安要被定。是他。母后，您慢慢说。欢儿，你皇祖母怕是想你了，你快来陪陪她。皇祖母，欢儿在这儿。母后，欢儿也是一片孝心，您怎么能打她？父皇，皇祖母就该打我，是我愚笨，皇姐才有机会对皇祖母下毒手，我不该走。皇祖母，是我害了你。皇祖母，畜生！太后见到你就动气，你还不滚！皇上，下毒之人尚未查清，您未免太过心急。怀川，朕早已说过，要为你和欢儿指婚。你5次3番维护沈未央，至于欢儿何地，你可还记得分寸？多谢陛下抬爱，但太后早已将长公主许给怀川，怀川想娶，也只有她了。怎么，朕要赐婚，你敢抗旨不成？若陛下执意此婚，怀川只能抗旨不遵。放肆！怀川，你怕是还不知道，这3年来，未央在北疆做下不少荒唐事，他一不干净了。沈未央自轻自贱，给自己刻上字，取悦那北疆王，还怀上孽种。
他与清欢是云泥之别，但不知者不罪，你后悔还来得及。长公主秉性如何，大家再清楚不过，皇上竟会相信。此事乃清欢亲耳听见，难道清欢还会污蔑他？一派胡言！这是北疆王的匕首，怎么会在你这儿？我追杀苍狼3日，这就是证明，且他亲口承认，是他为长公主烙下印记。这未央没有自轻自辩。清欢，这不是你亲耳听见的吗？不，南辰王，你不愿娶我就罢了，可皇姐害了皇祖母，你当着他老人家的面污蔑我，想让他放过皇姐，他是不会答应的。朕看你是被鬼迷了心窍，竟连是非都分不清了。未央，你不要再惹太后伤心了，你走吧。皇后，我已经连累皇祖母被害，不能再害了她。王爷不必说了，我本就想离开皇宫。你装什么硬气？你贪恋富贵，根本就舍不得走，真有骨气。你便自己滚出皇宫。好，皇祖母，未央不孝，怕是不能再陪您左右了。今后你要保重身体，长命百岁。他真的要走？沈未央，你想清楚，踏出这道门，你就再也不是大晋的长公主。未央求之不得。你收了20丈，有身无分文，你会死在宫外破尸荒野。殿下不必忧心，未央自有证。未央，未央，你醒了。你伤得太重，你父皇还是心软，对你格外开恩，与你养好伤再出宫。快喝药吧，母后亲手为你熬的。不敢劳烦皇后娘娘。未央，你是恨上母后了吗？你毒害太后，不让你吃点苦头，我们怎么对得起她？你明不明白，犯了错是要受罚的呀？娘娘说笑了，我不恨任何人，只想尽快出宫，离你们越远越好。沈未央，就算是条狗也知感恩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叶儿，别说了。未央，过几日就是你和欢儿的生辰，就算你要走，也等到生辰之后，就当是再陪陪母后。好，到底不是亲生的，但凡你有清欢一半懂事，都不会舍得伤母后的心。既然你要划清界限，那我们送来的东西你都不必用了。从今日起，任何人不许给未央宫送食水，我倒要看看你什么时候认错。叶儿，未央如此冷漠，难道真像叶儿所说，不是亲生的，就捂不热她的心？不，未央毕竟是我养大的，终有一日她会明白我们对她的一片好意。你去打听打听，北疆王是不是死了？二公主，您与那蛮夷来往不过是为了牵制长公主，如今长公主回了大晋，您为何还要打听她？废什么话！我要做什么，难道还要和你报备不成？只要苍狼死了，就没人知道我根本不是公主。只要你能混进宫，帮我拿到大晋的军备图，你就再也不是下贱的军妓。你做不到，本王就敲碎你的骨头喂狗！可我怎么才能进宫？放心，本王早帮你安排了身份，你不出来，就没人能拆穿你这个假公主。凭什么那贱人生下来就千娇万宠，而我要任人践踏？我就是要鸠占鹊巢，逆天改命。清欢，你在干什么？
太子哥哥，你看错了，那不是……你还想瞒我？我方才看得一清二楚。那么大一块疤，当时你该有多疼？你怎么从没告诉哥哥？他以为我是受过伤，看来连老天都在帮我。太子哥哥，那是我进宫前伤的，我不想你们担心，就一直没说。你别告诉他们好不好？你就是事事都为人着想，才总是在沈未央手上吃亏。好，哥哥答应你，不告诉其他人。谢谢太子哥哥。过几日就是你生辰，哥哥会亲手为你打一只南山玉镯，比东珠珍贵1000倍。到时你可不能嫌丑。我好不容易才过上富贵日子，谁也别想挡我的路。沈未央必须得死。未央，醒醒！行了，你发了高热，若不是我赶来，你怕是会烧得神志不清。我本以为他们让你留在皇宫，是想要将功补过，想不到他们变本加厉，连水都不肯给你。我并非他们亲生，他们怎会在乎我的死活？未央，你愿不愿意和我去封地？就在里面，可以亲眼看见南辰王进了长公主的寝殿，到这会儿还没出来，只怕生米都成熟饭了。夏荷，你一定是看错了，夜半3更的，南辰王怎么会来找皇姐？就算他们两情相悦，也不会这么恬不知耻啊！沈未央做出的下贱之事还少吗？清欢，你不必再替沈未央说情，她当不起你的好意。叶儿，眼见为实，我们还是进去看看再说吧。孤男寡女夜半私会，还有什么清白可言？这孽障毫无廉耻，丢尽了皇家脸面，在今日饶不了他。孽障！竟敢在宫里私通外男，眼里可以还有朕这个父皇？敢问皇上，我与何人相识？你不必装傻，我问你，陆怀川。此去山高水远，再无归期，你可以考虑清楚，到底要不要和我走。3日后你生辰，我会再来。若你答应，我会带你离宫。若是被他们知道陆怀川来过，还不知他会被扣上怎样的罪名。殿下说的，我听不懂。宫门已关，南辰王怎会出现在未央宫？难道是那婢女看错了？母后就知道你不会做这种事。你这丫头，再敢胡说八道，诋毁长公主名声，就算你是欢儿的婢女，哀家也绝不饶你。贱人，竟然让你逃过一劫！还好我早有准备，提前做了假玉佩。母后，那是不是南辰王的玉佩？沈未央，你还在说谎！陆怀川没来，他的玉佩怎会掉在你的未央宫？未央，你糊涂啊！你在北疆如何欢堂，都不会传到皇城。可这里是皇宫，你怎么能为一时贪欢，就与他做出这种荒唐事？若是传扬出去，你该如何自处啊？原来不管我是否撒谎，他们都只相信沈清欢。娘娘不必担忧，受过杖刑，我就不再是你们的女儿。我再不堪，也与你们无关。你去哪儿？我本就要离宫，是你们非要我留下，放手！太子哥哥，你就让皇姐出宫去找怀川哥哥吧，毕竟他们有了夫妻之实，怀川哥哥不会再娶我了。我愿意成全他和皇姐。沈未央，你真下贱！为了毁掉清欢婚池，你竟能这般糟蹋自己，你知不知道廉耻？未央，你以为怀川真的会娶你吗？他不过一时被你蒙蔽，早晚有一日他会厌弃你，到时整个皇室都会沦为大晋的笑柄。我们一心为你着想，你又可曾为我们考虑啊？你这畜生，荒淫无度，放你出去，还不知你会做出多少丢人之事。今后你便在这未央宫反思己过，就算你死，也得死在这儿。
贱人，给我等着！早晚我会让父皇母后对你彻底失望，只记得我一个女儿。母后，我送您回去休息。既然你们这么憎恶我，3日后我会和陆怀琛离宫，从此再不踏进皇城一步。但愿你们能心满意足。欢儿，今日是你生辰，父皇为你大赦天下，就当替你积福了。谢谢父皇，也谢谢母后。母后送我的鎏金羽衣好美啊！怎么？不喜欢哥哥送的镯子，不然怎么不谢哥哥？我哪有？这可是太子哥哥亲手为我做的，我怎么会不喜欢？未央身子还未痊愈，也不知这几日他有没有好好照顾自己。皇上，关了未央这些天，他怕是也想清楚了，不如让他也来过生辰吧。母后，沈未央就是个不安分的，把他放出来，只怕他又会闹事，毁了清欢的生辰宴。明明是我的生辰，你们说的却都是那贱人。太子哥哥别这么说，她毕竟是我皇姐。母后，不如我派人去给皇姐梳洗打扮，一起过生辰吧。欢儿，你有心了。要是未央能有你一半懂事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你们是谁？长公主要去参加宴席，不打扮打扮怎么行？二公主派老奴过来为您梳洗，她可交代过了，一定要好好伺候您。长公主别急，洗干净了，老奴亲手为您换衣裳。不，别碰我，滚开，谢谢母后。沈外香怎么还没来？太子哥哥，女子梳妆总要些时辰的，皇姐喜欢打扮，我们便等等她吧。怕不是他又在使性子，存心让我们等着，我亲自去请他。皇上，是老奴没用，长公主她不愿梳妆。皇姐定是不想见到我，才不愿休息打扮参加生辰宴。母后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，不该去请皇姐？清欢，你一片好意视他不识好歹，他真是不可救药。罢了罢了，不要再提他了，就当我们没有这个女儿吧。放心，你们很快就只有我一个女儿。今夜我就会离开皇宫，从此我与你们再无牵扯，想来你们也不会再反生。谁在外面？放我出去！王爷，按您的吩咐，这车里里外外贴了3层棉絮，路上长公主绝不会觉得颠簸。不过您要带长公主回封地，皇上会放人吗？本王要带她走，又何必惊动旁人？难道王爷是要把长公主偷出宫？开门！快开门！明明我就要离开这里，我不想死，求求你们，救救我！父皇、母后、太子哥哥，欢儿，快尝尝这个。都这么大了，还像小孩子一样贪嘴。那你今日生辰，哥哥就祝你一世无忧无虑，长命百岁。18年恩情，我用这条命还清了。今生我与你们再无相欠，愿来世我与你们相逢陌路，见面不识。未央，皇后，你怎么了？我不知道，就是觉着心里空落落的，好像少了什么。启禀皇上，未央宫走水，长公主不幸遇难，死在了大火里。沈未央又想耍什么花招？好端端的宫里怎么会走水？他说这种拙劣的谎话，难不成是想骗我们去看他？玉儿，这么大的事，侍卫不会胡说，只怕是真的走水了。皇后不必担心，有那么多宫人在，就算是起火也伤不到他。他无非是知道我们在给欢儿过生辰，就想着争宠罢了。他成日里想着这些旁门左道。既然他这么喜欢这，我成全他，亲自去开点苦头尝尝。不必了。未央死了。你说什么？不可能，
未央怎么会死呢？你一定是看错了。不，未央，是母后错了，你醒醒好吗？未央。未央，太后，您能说话了。贱人，你终于死了。今后，我就是大晋唯一的公主，我有的是法子，让你死不安生。太子哥哥，都是我害了皇姐。若不是我过生辰，你们不会一直陪着我，皇姐也不会一时想不开就放火自焚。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自残是忤逆不孝的大罪。没有我，皇姐怎么会这么伤你们的心？你千万不要怪罪皇姐啊！未央，是哥哥对不起你，哥哥不该不相信你，未央哥哥错了。该认错的是他，这畜生生前不知自爱，临死还要离经叛道，忤逆自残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也不必再联系他，朕这就将他丢去乱葬岗。不行，她是我们的女儿，你怎舍得让她做孤魂野鬼？她会死不瞑目啊！这畜生为了和欢儿置气，竟能一死了之，走得这般干脆，可见在他心中，我们根本不值一提。朕没有这种女儿。来人，退下，放肆！当着朕的面动兵器，你是要造反不成？你就不怕朕诛你九族吗？皇上，未央生前受尽委屈，怀川即便是死，也不会让他死后再背负污名。什么污名？起火时，未央被锁在大殿，求生无门。他并非自残，而是被人害死。这宫里谁会害他？是朕还是皇后、太子？难不成是欢儿？空口无凭，朕不会相信你一个字。我信，怀川，你一定知道是谁害死了我妹妹，告诉我他是谁，我要把他千刀万剐，挫骨扬灰。九环，是你害了婉央。是我害了皇姐。要是我没有和父皇母后相认，皇姐就不会赴死。皇姐都是我的错，我会离开皇宫，一辈子不回来。不行，欢儿，母后只有你一个女儿了，你怎么舍得离开母后啊？母后亏欠未央良多，却再没机会补偿。今后只有加倍对你好，才能赎罪。母后绝不会再让你受到任何伤害了。一儿，欢儿是你亲生妹妹，你怎么能怀疑她？反倒是那畜生，3年前害死他小皇妹，今日更是给太后下毒，害得太后至今口不能言。她早该以死谢罪。贱人，你死了就没人知道真相了，你就替我背着这些罪名，安心上路。母后，您怎么来了？母后，皇祖母，皇祖母，我知道您见到皇姐就生气，可您千万不能再为她气坏身子了。孽障！生前伤天害理，死了也要闹得大家不安稳。快把他丢出去，丢得越远越好。父皇不可。陆怀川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朕念你是老王爷唯一血脉，数次对你手下留情，你却不知好歹。如今竟敢公然抗旨，对朕的侍卫出手，当真以为朕不会杀你吗？皇上不认未央，我却认她是我的妻。若皇上要毁她尸身，怀川只能以下犯上。好一个以下犯上！羽林卫，太后待你不薄，你却想要包庇毒害她的凶手，你忘恩负义，朕便成全你，送你去见沈未央。是，不是未央？母后，您能说话了，您别急，慢慢来。您是想说什么？下毒的不是未央，是他。都退下！欢儿，居然是你！为什么你要毒害太后啊？
不是我，是皇祖母逼我的。他知道我失手害死了小皇妹，就要把我赶出皇宫。皇祖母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饶了我好不好？你说什么？3年前不是未央杀害小皇妹，而你明知真相，却眼睁睁看着我们把她送走。畜生！我本以为你纯真善良，没想到你竟这般歹毒。朕这就送你去宗人府。父皇，我自幼在宫外过着苦日子，从没有人教过我对错。我会这么做，只是不想失去你们的宠爱啊！母后，我是你怀胎10月生下的女儿，你真的忍心不要我吗？母后，花儿流落在外18年，是我们对不起她，她不懂事，我们好好教她就是，您就再给她一次机会吧。我们已经失去未央，不能再没有花儿了。母后，未央尸骨未寒，此事我便要追究到底。否则，我又怎么对得起未央、沈清欢？你若只是一时犯错，事后又为何栽赃给未央？我害死小皇妹，却陷害给未央。莫非你在家宴中的巫蛊之术也是故意陷害未央？我没有，我真的中了巫蛊。是吗？那便让药蛊神医为你诊脉，看看到底是真是假。欢儿，就让神医给你看看。欢儿，你真是故意的吗？是，我就是故意的。谁让你们偏心他？如今沈未央死了，你们只有我一个女儿，就算我有错，你们又能拿我怎么样？未央，是母后害了你，母后冤枉了你。你说未央针对你，伤害你，哪怕未央不承认，我们还是相信。如今再看，只怕都是你的污蔑，是我们错了，我们对不起他。孽障，你谎话连篇，心狠手辣。当年我们就不该让你回来，应该让你死在宫外。皇上，花儿再怎么错，也是我们的亲生女儿，你不能杀她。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今后你不再是大晋公主，朕要你为未央和你的小皇妹日夜祈福，到死不得出宫。来人！父皇，你不能破我的封号！父皇，皇帝，你糊涂啊！若非沈清欢陷害，未央不会吃这么多苦。你饶他一命，未央怎会走得安心啊？皇祖母说的对，父皇该将他五马分尸。婴儿，未央已经死了，就算欢儿给他赔命，他也不会回来了。如今我们能为未央做的，便是将他风光大葬。朕会破例将他葬入皇陵。想不到他们如此不幸，即便未央死了，也不愿还他一个公道。我不会让你留在这里，不得安宁。皇上，只怕未央不愿葬入皇陵。你想说什么？怀川请旨，将长公主带回南朝王府，以王妃归祭下葬。不行，未央是我的孩子，我不会让你带走她。倘若娘娘这般在意未央，她回宫时脚伤未愈，血流不止，又为何视若无睹？脚伤？是不是欢儿受伤了？欢儿，快告诉母后，你伤哪儿了？原来那时是未央受伤了，我却只关心欢儿。怀川，我们的确亏欠了未央，即便我们有错，可我们毕竟是他的家人，此事你便不必再提了。回皇上，怀川恕难从命。你闭嘴！你打了未央20掌，还要和他恩断义绝？如今你又是哪来的脸面，自称是他父皇？未央生前受了那么多委屈，你们连给他讨个公道都不愿，除非你们答应让沈清欢以命换命，否则你们就不配当他家人，更没资格留下他。怀川，你是个好孩子，未央交给你，哀家放心。走吧，带着未央走得远远的，远到他见不到这皇宫。
阳，我的未央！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未央已经死了，你们便是哭瞎眼，又有何用？往后你们便日日活在愧疚里，当是给未央赔罪吧。醒了，身子可有不适？药古神医说过，这假死药药性刚烈，才可保人避袭3日。你若是不舒服，你一定要告诉我。王爷，我是离开皇宫了吗？是，再过2日，我们便会到封地。父王和母妃都在等我们。我虽按你所说，告知了你皇祖母，但她对你仍然挂念。你若后悔，现在还来得及。我只后悔生在帝王家，但愿今后我与他们山水不相逢，永不相见。殿下，您为了做这些簪子，几日未曾合眼了，再熬下去，恐怕有伤身体。这顶伤与未央受过的相比，算得了什么？殿下，我去叫神医。未央，你回来了。从前是哥哥不好，哥哥会改的。只要你能原谅哥哥，你让哥哥做什么都行。你看，哥哥把簪子找回来了。未央，未央，你别走！未央回来了，他方才从这里出去，你看到他去哪儿了吗？殿下，长公主她已经死了。是啊，未央死了，不管我做多少簪子，都找不回当年送她的那只，更找不回我妹妹。我做这些还有什么用？事到如今，我能为未央做的，是要报仇。贱人！你死都死了，他们还要为了你把我关起来，凭什么？太子哥哥，你是来接我出去的吗？父皇母后原谅我了，我就知道他们不会这么狠心。太子哥哥，未央，哥哥为你报仇了。叶儿，文正，你还不放手？你疯了吗？花儿是你妹妹啊！母后，未央也是我的妹妹，是您的女儿。沈清欢害死小皇妹，毒害皇祖母，更害死了未央。我要她血债血偿！放肆！人死如灯灭，你就算掐死欢儿，未央也不会活过来。难不成你还要为了一个死人赔上你妹妹的命吗？叶儿，母后和你一样挂念未央，可那场火只是意外，与欢儿无关。这都是未央的命，你已经失去2个妹妹，将来你会后悔的啊！那未央就白死了吗？父皇，未央年幼时学会的第一句话是父皇啊，她是您看着长大的你，您不该为她手刃凶手吗？母后，未央那么怕疼，您见她跌了跤，比谁都要心疼。她死的时候，身上那么多烧伤，您为何不疼她了？母后，太子哥哥想要我的命，我好害怕，我真的没有害皇姐啊！不怕不怕，叶儿，欢儿从未恶意伤人，她是一时失手，才会害了你小皇妹。未央不可能是她害死的。虽说她一时糊涂，伤到了太后，可她已经悔过了，你又何必咄咄逼人，咬着她的错处不放？
难道真的要逼死你妹妹，你才甘心吗？行了，我们已经决定给欢儿解禁了。此事你也不要再追究，你就当未央和我们的缘分尽了吧。这几日苦了你了。这种小事不必麻烦母后，我自己来就好。沈清欢入宫3年，从不用婢女服侍浣衣沐浴，难不成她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？未央，哥哥会查清一切原委，替你讨回公道，弥补我对你的亏欠。若有来世，你可还认我这个哥哥？不必有心，我父王母父早已知道你会同我回来，他们还为你备好了卧房。若是被他们知道我在北疆为奴为娼，他们怎会容纳我？怀川，你总算回来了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你就是未央吧？啊？未央见过王爷王妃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这么好的孩子，你父皇母后怎么就舍得送你去北疆，害得你吃那么多苦？你放心，今后啊，王府就是你的家，谁也不能再欺负你。您知道我在北疆发生的事情？怀川都和我们说了，我们就怕你多想，觉得我们会介意此事，这才急着来接你啊。傻孩子，这世道对我们女子太过苛刻，明明是你受罪，你却要担惊受怕。我和你父王可没有那般愚钝。这镯子是我母妃给我的，今日就送给你当见面礼了。不行，这太贵重了。是不是这样式太老了，你瞧不上？是我考虑不周了。当然不是，镯子很漂亮，我很喜欢。你喜欢便收着吧，反正啊，我们没有女儿，将来这府里的首饰都是留给你的，你啊就别推辞了。我的亲人对我百般仇恨，他们初次见我，便待我这般好，今后我会将他们当成亲生父母的孝顺，报答他们的恩情。这一路你也累了，你先去歇歇。怀川，也不知皇帝一家子是怎么狠得下这个心，竟把一手养大的孩子给祸害成这样，收个礼都要小心翼翼。一家子瞎眼的，被个半路捡回的女儿骗得团团转。且看着吧，早晚有他们后悔的时候。谁让你进来的？二公主，是大喜事，皇上恢复您的封号了。真的？亲生女儿的身份真好用，犯了天大的事也不会被罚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大晋最尊贵的公主，再也不会有人和我争。对了，我让你打听苍狼的事，有消息了吗？奴婢听说南辰王追杀那蛮夷3天3夜，还断了他一条腿，不过还是让他跑掉了。什么？跑去哪儿了？二公主，奴婢快到出宫的年纪了，您看……啊！废物，一点小事都办不好，你还想出宫？做梦！还不滚去给我守门！二公主这般绝情，看来我只能答应太子殿下，拆穿二公主，才能给自己挣条出路。苍狼不死，我的身份就有可能被发现。还好北疆与大晋有万里之遥，即便有什么消息，也要许久才能传到这里。我有的是时间准备。欢儿，你怎么突然让夏荷传话，叫我们过来？欢儿，你身上怎么会有印记？因为她就是北疆军营最下等的女人。伊儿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欢儿自幼被一户农家收养，
从未离开过大晋半步，他怎么会是北疆的人？父皇，我派人去查过，那户农家没有女，沈清欢的身份是假的，他是北疆人，是苍狼派来偷军备图的探子。这不可能！他与我长得这般相似，怎么会是北疆人？娘娘，奴婢可以作证。这些年，二公主都在和北疆王暗中传信，奴婢藏了个心眼，偷偷留下一封。贱人，你竟敢吃里扒外！二公主，您迟迟不放我出宫，可太子殿下答应我，此事了结便会让我离开，奴婢总要为自己考虑啊。你不是我女儿，那我的女儿呢？我被换走的孩子她在哪儿？母后，此事根本是子虚乌有，未央她就是我的亲生妹妹。沈清欢不是我的亲生女儿，我唯一的女儿死了，是你害死了她！你把我的未央还给我，还给我！母后，未央不会回来。如今，我们只能杀了害死她的凶手，以慰她的在天之灵。太子饶命！我也是被逼无奈，我不冒充公主，苍狼就要杀我。我做的事都是他指使的，沈未央也是他害死的，跟我无关啊！看在这3年，我把你们哄得还算开心，你们饶我一命好不好？你还敢求饶？若不是你，朕的女儿怎么会死？朕要将你抽筋扒皮，让你生不如死！来人！不，你们不能这么对我！明明是你们偏心，沈未央才会死，不是我害了他，是你们活活逼死他的，不是我的错！不！他说的对，是我害死了我的女儿未央，我的未央是母后害了你啊！母后，皇后。未央，皇后，你醒了。未央呢？我要去找未央。母后，未央已经去了，我的人去打听过，陆怀川将她葬在封地，还派了人在她的墓前日夜点香，您可以安心。不行，未央从小就胆小，那么黑的地方她肯定会害怕，我要把未央接回来。母后，太医说您忧思过度，伤了心神，您要静养。放开！我要接未央回家。好了，都别吵了。母后，我只是想去给未央上炷香，她是我10月怀胎生下的孩子，可我连她最后一面都没见到。若是他们知道未央还活着，还不知会怎么叨扰她。未央受委屈的时候不见你们关心，如今她不在了，你们倒是知道后悔了，可还有什么用啊？你们就别去烦她了，免得她在地下都不安生。殿下，您派去的人传信回来，说见到了和长公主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，长公主她也许还在人世。你说什么？未央她还活着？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！快备车驾，我们亲自去接未央回家。王爷和王妃待我这般好，我却没什么能报答的，也不知我亲手熬的汤会不会合他们心意。快，把肉拿走！未央见到肉就恶心，以后王府都不许再买肉了。
难怪我来了这么多日，从未见过桌上有荤菜。原来是他们为了我避开。未央这孩子从前过得太苦了，我见他这几日说话都不敢大声，瞧着真是不忍心。还不是怪你，喜欢未央这么多年，掖着藏着不肯说。唉，眼下又心急火燎的把人带回来，未央都没个准备。陆怀川喜欢我很多年，我看魏阳啊，对你压根儿就没有心思，不然他3年前也不会拒了婚事。3年前？不，我不想嫁给他。嫁了人就要出府，我不要成婚，我要留在宫里陪着你和父皇母后。怀川啊，男主之事讲究的是你情我愿，可不能仗着救过未央就逼着他和你成婚。父王放心，我不会逼迫未央，她若不愿，我会让母妃认她为干女儿，让她安心。我嫁。未央，我带你回府，本意只是为了帮你，你不必为了报恩，就强迫自己答应。不是报恩，我是自愿嫁给王爷。你从来都是叫我王爷，对我没有半分亲近，又何必勉强自己？王爷，未央所言句句为真。当年我不想离开家人，拒了和王爷的婚事，可如今我才明白，谁才是真心待我。说到底，你不过是感激而已。不是的，我心仪王爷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没事没事，我们2个老家伙眼花耳羞的，什么都没听见。你们小两口接着聊。咱们府上要有婚事了，快张罗起来！我要未央风风光光的嫁进来。王爷，不好了，苍狼带了一批死士混进了皇城，恐怕会对皇上不利。母后不必心急，我们才刚出城，还要几日才能到南城王的封地。我是担心未央不原谅我们，不愿意同我们回来。未央一向孝顺，只要我们诚心悔过，想来他不会怨恨我的。这是出什么事了？我去看看。叶儿当心。苍狼，你好大的胆子！皇城乃大晋腹地，足有5万士兵防守，你以为你能逃掉吗？老东西，命都快没了，还敢嘴硬？说，布防图在哪儿？整个大晋的军备、布防都在那张图上。北疆人拿到它，将入大晋如无人之境。父皇不可能给你。父皇，皇上，不说，我就一刀一刀的剐了你，让你活活疼死。大晋可以换一个皇帝，但绝不能丢了军备图。你不怕死，那我就当着你的面杀了你儿子。
就算你杀光所有人，我们也不会告诉你。你动手吧。还好未央不在。你好啊！你们不说，那我也不用再留着你们，把他们拴到马上，咱们去陆怀川的封地，报我这条腿的仇，一路上活活拖死他们，看看他们的嘴有没有命硬。他要去找怀川，未央就和怀川在一起。等等，怀川不在封地，你去了也没用。还想骗我？你当我是傻子吗？本王才看清，你这皇后模样还不错，一路上连个娘们都没有，正好拿你来泄泄火。把他给我扒光！本王要当着皇帝的面上了他的皇后。母后！住手！快住手！苍狼，你放了皇后，除了军备图，朕什么都答应你。是吗？那就像条狗一样爬过来求我，没准本王心情好就放了他。这老狗是哑巴了，叫出来！哇！叫得这么难听，本王心情不好。这娘们儿，本王玩定了。畜生！我杀了你！一家子废物，倒是出来个有种的，本王就给你个脸面，收你做个奴隶。来人！行了，把男的都拴上，等我玩够了那娘们儿，你们再一起上。陆怀川！未央，你真的还活着？你来救我们了，你还愿意帮我们，你原谅我们了是不是？原谅？你们从没做错，我为何要原谅？我们都知道了，沈清欢是北疆的探子，你才是我们的亲生女儿。这些年我们被小人蒙蔽，对你做了不少错事，是我们对不起你。原来只有我是亲生的，你们才会觉得愧疚。不是的，未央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。听说你还活着，我们就立刻出宫，想要接你回家。家？3年前我就没有家了，你们要带我去哪儿？未央，皇后娘娘，他们围住你时候，你怕吗？我在北疆，每日都是这么怕。学狗叫很难吗？我学过很多次，每次他们都会大笑。烙字的时候很疼，这种疼，即便没有见过，你们也不会觉得太子殿下会自愿去守，可你们觉得我会。未央，是我们没有相信你，我们害了你，我们会改的，会好好补偿你的。母后求你，再给我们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曾经我等了这句话很久，可我早已不再等。未央，你不会这么绝情。你就是在生我们的气，对不对？要不然，你怎么会这么巧的赶过来？皇上，未央得知你们有难，根本无意帮忙。事国不可一日无君，怀川必须赶来护驾。未央不过是想要再见皇祖母一面，才会同我一起。今日我们便会启程回封地。不必说了，沈未央已经死了，你们没机会再补偿他了。未央真的走了，他不要我们了。不会的，
不会的，他是我们的孩子，心里一定还有我们。只要我们肯改过，他一定还会回来。这些年是我们做错了，即便未央不愿见我们，我们也该去求他，直到他原谅我们为止。皇祖母，好孩子，你没事就好。亲眼见到你，皇祖母这颗心才算落下来了。这些日子，你在王府过得可好？王爷和王妃待我极好。我以为所有人知道我在北疆的经历，都会对我心生厌恶。可王爷和王妃毫无介怀，王妃还把她的祖传镯子送给了我。我才明白，原来真的喜爱一个人，就不会介意这些事儿，更不会怀疑我。他们只会心疼我受了欺负。你个不孝女，这般作践自己，还骗我们怜惜你！我们对你还不够好吗？你到底还有什么不满足？他们听王爷说，我见到荤腥会难受，生怕触及我的伤心事，便让全府上下都吃素。我不吃。混账！如今你和我们是连样子都不装了，你眼里还有长辈尊卑吗？去把那块肉捡起来，吃了它！他们无意间见到我身上的伤，难过的掉眼泪。没几日，便花费千金求来了祛疤的药膏。如今我身上的伤痕几乎都看不到了。果然，就为了骗我们，你把自己弄得满身是伤，还穿这种不知廉耻的衣服，故意把伤露给我们看。你在北疆3年，竟学会了这些！好，好，他们对你好，那将来你嫁到王府，日子定会顺心如意。对了，你们这次回来是不是为了婚事啊？婚期定了吗？从皇宫出嫁，一路长途跋涉，你们可要尽早准备啊！皇祖母，王妃已定了婚期，就在下月初8。王府就是我的家，他们就是我的亲人，到时我会从王府出嫁。皇祖母啊，真为你高兴，今后你便在那儿过你的舒心日子。别再回来见那些烦心的人了，也不必惦记皇祖母。只要你过得好，皇祖母便放心了。方才侍卫来报，苍狼已死。你的仇，我终是替你报了。他死了，一切便都过去了。我也该忘却从前，珍惜眼前。马车就等在宫外，我们尽早回去。母妃还在等你挑嫁妆。未央，如果离开我们，对你来说才会更好。我们成全你。愿你这一世平安喜乐，福寿绵长。我不是歌姬，我是公主，我爹是大清皇帝，再打我，我就杀了你们！是未央。我才是公主。
醒醒啊，叶儿！未央，哥哥这次没做错。太医说叶儿外伤无碍，是他自己不愿醒来，也不知是怎样的美梦，让他舍不得睁眼。也许是梦到了未央，毕竟只有在梦里，他才会见我们。叶儿，未央如今过得很好，她的孩子刚满月，我和你父皇封了那孩子做护国公主。未央，